请您欣赏相声《汾河湾》，表演者岳云鹏、郭德纲。谢谢您的掌声鼓励。哎，刚才这个节目叫做《打灯谜》，对，张德武张老师，嗯，刘源刘老师，两位合说的，二位给您说了一段，对，下去休息休息。嗯，这场又把我们哥俩换上来了。你等一会儿，你等会儿，嗯，等会儿啊，不是说剃成这样就是哥们儿啊。怎么了？连辈儿都乱了。我们爷俩，哎，这位老师大家伙都熟悉，认识，姓郭，嗯，郭德纲，是我，非著名的相声演员。哎，大家伙对您呢比较熟悉。嗯，平常啊您都是逗哏，站在桌子外头，站在这儿，嗯，今天呢您捧哏上里边来了，站在桌子里头。对，今天我给大伙说点他鲜为人知的故事。你们都听见什么了？平常啊都是他说人家，今天我说点他的事儿。我还有什么事儿？说实话，这位老师是一个很不错的人类。哎，很不错的人。吓我一跳啊！这些年呢，说相声，说好相声，挣了些钱啊，经常外边去卖，挣了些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。说的我直冒冷汗啊！我出去卖什么去了？卖艺。我还以为卖艺呢。满意说相声嘛，这是别的手艺没有。哎，挣了些钱，嗯，买了大车了，买了大房子了。哎，跟这个于谦于老师楼上楼下这么住着，我们挨着，嗯，两家都请了保姆了。两家的保姆经常在一起啊说话聊天，嗯，因为也经常能够遇见，同行同业的，买菜遛狗啊，嗯，能够遇见，是在一起聊天。于老师的保姆先跟他的保姆说话了，嗯，大姐大姐，你知道我每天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吗？啊，是太太，是太太。这说明什么意思呢？嗯，于谦于老师的夫人常被嫖小姐呢，这事儿比较多。什么话呀？这都叫，这都是人话呀？这个啊？怎么了？这听着都牙碜的慌，这个啊。就我们嫖婶儿。哎呀，也不会找，嗯。事儿多。嗯，经常啊吩咐人干这个，嗯，要求人家干那个，人家只能说是太太，是太太啊，是太太。哎，他的保姆也说了，说什么？你那算什么呀？嗯，你知道我每天说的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吗？什么？不，先生。不，先生，去玩去。胡说八道。怎么还怒了呢？没怎么说过这个。你师娘见天跟家待着，没有机会。郭老师，说实话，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人。你捧了。这些年我跟他学了不少知识。客气了。站在台上给大伙说相声。嗯，其实啊，我的本门不是说相声。你等会儿吧，来这么些年，你潜伏，你这是啊？一直隐藏着的。你不是说相声的？当然了，有很多东西我都比你强。你这是吃了什么脏东西了？怎么了？我没明白，你除了说相声，你还能干什么呀？多了。譬如？唱戏。不，先生。我又没有对你。这个我不老相信的。嗯？不是很相信。我唱戏唱得好极了。真的呀？比你强。我说你瞧，这哪说理去啊？真的比你强。这年头管孩子多难呢，一不留神就超过了我啊！弄死我！嗯，比你强多了。好好好。哎，知道什么戏比你强吗？那我们得问清楚。像什么京剧啊、国粹啊，这我们都不来，知道吗？国粹我们不来。我们呢，来的比较好的。那谁催你呢？你咋催我呀？啊，姓郭的不催，谁催呢？姓王的脆呗。啊，那就你师娘急了呗。国粹我们都不来啊，京剧不唱。嗯，我们唱的比较好的什么？河北梆子。河北省的地方戏曲。嗯，知道我在哪唱吗？在哪里？山东。你应该上越南啊。嗯，我上越南干什么呀？这河北梆子写出来是河北省的地方戏曲，嗯，上山东唱这不挨着呀？山东人也听河北梆子呀？
山东离河北比较近，那倒是有这可能。嗯嗯，山东枣庄河北梆子豫剧团。你等会儿吧，你这越说越不像人话了。怎么了又？倒是豫剧，倒是河北梆子呀，都唱啊。这俩团并在一块儿了啊！呵，你们这行太不景气了啊！好约演出啊！哦，这是一个剧团，是是 是, 是。哎，我唱主要是唱河北梆子。嗯，河北梆子。嗯，对我可能这个艺名不太熟悉。哦，你还有艺名呢？当然了，岳云鹏不就是艺名吗？不是。你好好说话，我们尽量用国语交谈。哦，说的就是国语。啊，嘿，提起我的艺名来啊，说一说吧。先给你提另外一个人。哪一位？天津有一位银达子，听说过否？那可是前辈了。嗯，他叫银达子。哦，您叫？铁达子。下雨别出去，长锈。那没事，那是我的师哥。银达子活到现在够100岁了，是你的师哥呀？啊，其实我的年龄一直在隐藏着。对，84岁了。哦，正是坎儿上。嗯，各位还来着了啊？比你岁数还大呢。真的呀？那是啊。那您显得可够嫩的啊。太嫩了，我都想给你点钱了。嗯，不要。嗯，对，要了就是性质问题了。通常给钱后边就比较麻烦的事儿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说点正经的吧。 啊确实啊。嗯，银达子那是我的师哥。嗯，我叫铁达子。铁达子唱戏，生旦净末丑，神仙老虎狗，擦桌子扫地，替师娘喂孩子，这我都行。你不光隐藏了年龄，你还隐藏了性别。